你不想做就算了，就当我没说过。不是，微微，我答应你的事情，我一定会做到。你们男人就是这样，说的是一套，做的又是另外一套。我早就把你们给看透了。微微，你还待着干什么？我可是偷偷跑出来的，要是回去晚了，我又得挨打。微微，你别这样好不好？你当自己是个妓女呢？你听我说，你听我说，我不想听你说。你听我说，你听我说。你放下我，你放下我。我这么真心真意的对你，你却对我说这种话。我要回复。我跟你在一起的时间也不算短了，我是吃了你的，还是拿了你的？你今天去收个数，我一起都还给你。从此以后，我们井水不犯河水。我没有，你放开我！你放。